热水壶发生了漏电，只要把这个插头呢插到插座里面，那漏电保护质立马就会敲诈保护。很多人都不会查找是哪里漏电了。那大家看，就像这个热水壶是这样，我们把这个插头呢只要插在插座里面，漏电保护质立马就会敲诈保护，然后我们就没办法给它烧热水了。很多人都认为是漏电保护质坏了，直接呢换这个大一点的漏电保护质。大一点的漏电保护质换上之后呢，虽然说刚晕的时候不会敲诈，但是晕了不到2分钟也是会敲诈保护，都会发生这样的现象。发生这样的情况，我们该怎么样快速查找是哪里漏电了？方法非常简单，我们只需要看一下这个插头就知道是哪里漏电了。现在把这个方法简单的来给大家分享一下。大家看，我们只需要把我们的这些家电运电器上的插头拔下来之后测量一下就可以了。那热水壶呢，还是我们放在这个上，那不要取消。现在我们只需要用万用表呢来测量，万用表呢打到电阻档，然后我们来测量一下。大家看，我们用万用表来测量一下。测的时候呢，它上面呢有3个插爪，那地爪、零线和火线，我们只需要用地爪插头和零线、火线来测就可以了。大家看，那地线和这个零线有电阻，大家看，它这个电阻呢能达到多少？我们来看一下，电阻好像不稳定。我们再来换一下另外这个插座，那放到这个插座上的时候呢，就没有任何的反应。我们来测一下零线和火线，大家看也是无群大，但是呢，我们测这2个线的时候呢，它就会有电阻，说明这根线和地线呢发生了漏电。那有可能是热水壶它这个底座进水了，进水之后导致零线和这个线呢发生了漏电。所以我们家里发生漏电的情况下，只需要测一下这几个插头插爪就可以了，用万用表电阻档来测量地线和火线之间的电阻，地线和零线之间的电阻，零线和火线之间的电阻。如果显示无群大，说明没有发生漏电；如果有电阻，那这个电阻呢一般都是大于0.5欧的时候，说明它发生了漏电。这个热水壶有可能是烧水的时候，那水灌得太满了，导致这个水呢流出来，是流到这个底座了，才会导致零线和地线呢发生了漏电。那我们这个热水壶呢，一定要保持它的干燥。大家看，不管是这个底座还是热水壶它这个底盘，我们一定要保持干燥。那保持干燥的时候呢，它再也不会漏电了。这就是我们家里的家电运电器发生漏电之后呢，我们开始测一下这个插头，来看一下这些，就能很明白了。分享给大家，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感谢大家的观看。